一别两宽，各生欢喜，101集。石书静没直接给司文臣去电话，先联系了之前合作的一些负责人，但都表示自己也莫名其妙，不清楚原因。打了一个下午的电话未果，他最后只能联系司文臣。虽说他们两个现在情况很尴尬，但是公事私事，他还不想混为一谈。第一通电话没接，硬着头皮继续打，连续打了几通还是没人接。他的手机一向带在身上，开会时静音，如果不方便也会直接掐断，从来没有直接不接过。这会儿石书静心里的不安又蔓延得更深了，难道工程暂停也是他做的决定？在这儿继续瞎猜也没用，石书静又联系了之前颇有话事权的陈经理，百般说好。